Hello，大家好，我是鱼刺。我二阳了，难受死了。那天阳了，这2天稍微好一点，但是这2天身上一直咳嗽，好痛啊，咳得身上痛得不得了，难受死了。哎呀，不知道怎么搞。我今天买了一点那个止咳的药，去医院看了一下，就是买了点止咳药，吃了肯定没效果，人还是一直在咳嗽，然后这个鼻涕也一直在流。然后这个嗓子里面卡的也有痰，卡的真难受，嘴巴你看也裂开了，痛得不得了，也不能喝水，如果能喝水的话，嘴巴可能稍微好一点，这嘴巴张都张不开，你看，哎，受罪的，大家还是要爱护好自己的身体。二阳之后，我感觉好像比一阳还难受，我一阳的时候就也是咳嗽，咳嗽之后就大出血，但是二阳就是咳嗽身上好痛啊，一阳的说身上不痛。但是这个咳得我真的受不住了，好难受。我去医院开的是那个苏黄止咳的，就是我们这样的人能吃的。唉，受罪啊！大家爱护好自己的身体。拜拜。